场有暖气啊，这正经天津市的好剧场了。再不上电路供暖了，不能上电路。我对这玩意儿我就现在看到第一步。天津谁说天津1号供暖？现在晚上睡觉嫂子是嘛样？要不你看看，不是你嘛叫嫂子嘛样？这他妈叫人。你想你8、9月份电路子开，现在呢？支了个煤球炉子，上面有窝头盖，晚上先封炉子。那个肯定是电路子开，空调呢都开。昨天在家就中暑，他还买那个被呀，给谈来了。今天一会儿卖那个被，那被缺嘛大多，它保温。这被太适合现在没供暖。一会儿你们拍那被啊，不是他等热的我他拿你当蝈蝈。对，这是分蝈蝈来了。对，是这样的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这是保温被，就这个被，我也搁桌子上面，怕冷的啊，就是现在就是这个点儿还没给暖气的，你们家冰凉的啊，你别看它不厚，很沉，其实挺拎的。这是8斤的，我不很沉。人家你要是冬天买的被子，建议128块钱起啊。就这个被，友儿们，它有没有被套？哎，它这个卖点是嘛？第一就是杀完菌了。杀菌以后，这个给你发货，到家拆个包装就能盖啊。然后呢嘛呢，排气透汗。你看为嘛他加这一条，就是因为你知道你盖这被热，知道吗？我闺女盖这被就是一起来就一身汗，我呢天在家现在属于中暑，好吧？因为嫂子电褥子还开着了，卖点没有被套，对，不给被套，被套自个儿弄去，这是卖给您的背心儿啊。这是背心儿里面。哎，这个呢有8斤的、10斤的、12斤的，冬天盖最起码128块钱起啊，128块钱是多少钱？就10斤的。它而且还有一个什么，这里面这用的是嘛棉？用的是哦不，大豆纤维。大豆纤维，这大豆纤维嘛好处呢？你看你盖那个您家的被盖时间长了，你老搓咕它是不是容易结块儿？就是一疙瘩一块的。这个没有。其实我建议大家8斤足矣，因为你不是躺地上，明白吗？你不躺炕上吗？你不得有那个床垫子捂的。顺丰送到家，然后有7天能试睡，不满意能退。哦，你盖100斤的，你天天盖个井盖。友儿们啊，顺丰送到家啊，可以试睡，不满意可以退啊。夏天盖的，夏天不盖这个了，夏天盖不了这个。啊、你打开看看，这个呢，就是这是里边的被子那个芯儿啊，你自己得配被套去啊。对，哎，这么厚啊！它是大豆纤维，就这被你这盖多热，你知这被盖多热。我劝您就买这8斤的足矣，真的。对，你反在家，你别听那个，那他说那个128起那东北人，你这冷，你盖这咱天津用不上啊，用不上这8斤足矣了。这被你看多厚，这里面哎，你看这是多厚没有啊？哎，你这盖多热？还是雅鹿的啊，雅鹿大品牌啊。对，怕冷的。那养蝈蝈的都拍这个啊，在家里分蝈蝈的拿这个盖上，大豆纤维一洗变不了浆子。你怎么想象力那么丰富呢？你买嘛，我现在嘛说半天卖一单，你是卖一单128块钱那个，就因为你盖上我看看，我盖不上，太热。就现在怕冷的，尤其怕凉的，这有嘛盖上不盖上的呢？这可以机洗的。老称8斤，这个被8斤，背心儿啊，是芯儿。对，是芯儿，自个儿弄被套去，自己弄被套去。哎，一裹上，对吗？来，私人给你一抬，过来，你翻你牌子了，行了。链接里啊，您可以选几斤的都有。这个几米乘几米的，你自个儿看吧。对，链接里都有，您可以选有1米8乘2米的，有2米乘
2米的。哎，2米长。我们这是1.8米乘2.2米的，就128。嗯，哦，这是一个双人被。1.8米乘2.2米，对，我们家也是那么大的。对，弄个大点儿。就这个被盖上你都躲不了，你知道吗？我们家那炕2米乘2米，我们3口就都在一被窝里，你根本你出不去，你出不去热死你，就是怕冷的。现在我告诉你，真给暖气了，你都盖不上这被了，你得盖个小蚕丝被，就是给暖气以后。就现在，武汉买几斤的，别买，怎么的？武汉买这干嘛？太热，你也就不了解。你看人家武汉倍儿冷啊！不是，就人家没有暖气，所以您就买10斤的8斤10斤，8斤10斤都可以，都行。您是武汉的友，咱们是安徽的友，湖南的友，您真冷那几天，还是比我们得冷。所谓冷，因为我们有暖气了，您那儿没暖气。这里面用的是大豆鲜贝，对，顺丰发货可以试盖7天，对，试盖7天，然后呢不满意你退回去，而且人家是杀菌以后发货，不用你进家以后，你说我还得洗一水嘛？不用，现在双引号拍了，到家都盖好以后，你看是不是我说那意思？对，这个就是它有锁温。他这玩意儿他不说你，他盖上以后你被窝热乎就热乎了。广东的友儿真不用买了，您那不可能冷成这样。海南那个你别凑分了，这跟你没关系啊。南方适合买，还真是。南方也得就是咱说就是湖南、湖北、浙江啊，浙江您买行对吧？上海也行，上海肯定冷啊。这个被是从3斤到12斤，就根据自己的温度选。您这边选吧，而且我发现一个优点，你看拿过来一闻啊，一点没有这个别的味儿，杀完菌了，哎，一点就它那种新的东西那股子味儿一点没有。而且这个被子上面每一个地方都带定位点，洗的时候你问人家不会你盖的时候。哎，还真是都定死了。对，有定位点，你看见吗？这是拿线都给绷上了。对，它里面不会说，哎，盖都跑一面去了，对，上面光成单子了，棉花在底下没有。反正啊，我也同意斌哥这说法，咱们北方有暖气的，您就买8斤的足够了，不用买太厚，你真盖不住。8斤的足够，剩下就是长短了。对吧？您比方您是1.4米，您买2.2米乘2米的，那干嘛呢？对吧？你从这钻出来，你尿都憋着尿裤找不出来。啊，你给三姐买一条，用不着。三姐用你给买被好吗？你他娘那个好，真好话呀！你给配送的。你要住桥洞子的话，你买个20斤的，买个8米乘8米的。对。友们，这个被啊是我们家娘娘是买的，就是他们家现在就盖着这个，顺丰发货可以试盖7天，不满意可以退。这个是背心儿，没有外面被套，所以说您到手里可以自个儿配被套去啊。能清洗，对，可以机洗。主播建议您买8斤的就可以了，剩下就长短了啊。可是有一样，你拍个1.8米2.2米的，你洗衣机有那么大？对，那它还转得动。这个是必须得考虑的。这个被本身就8斤，对，它沾上水，你那洗衣机还顾得动吗？机洗不最起码12斤起呀，就那个12公斤的，你那个洗衣机。就是晒那被没有说洗，那里面老人那阵儿咱棉被哪有洗的？对，不晒吗？晒着棒嘛，棒。正好买新被罩了，哎，回去试试。羊角